今天就来看看能不能自己做出一个简单的地震警报器吧。我们要先来用面包板跑一下点路。那现在如果没有意外，那个环碰到蜂鸣器的时候，它应该要开始叫哦。耶！那接下来呢，只要做个架子，就大功告成了。那我们就直接把它接起来吧。来，地震喽！哇，可以了，这样子就算在晚上放在那边地震了，它也可以把我叫起来。不过呢，毕竟这个是我们刚刚自己模拟手动在那边摇的哦，我们不知道万一真的地震来的时候，那个桌子摇晃的程度会是怎么样的。所以来 ，OK， 我们来到了位在台中雾峰的921地震教育园区，那我们就立刻来看一下这一台在真正的地震来临的时候，到底能不能起到警示作用吧。有，他在喊，哦，有，等一下，哇！所以各位，这个玩意儿确实是有用的。